Thank you.
多肉植物。你烫然后再烤。走吧，走吧。很特别的花，人做好几种的。我知道那个橘色的，那好像叫戴安娜。嗯，戴安娜。其实哦，那个粉很好看的，那个。对呀、啊。最多的粉。对了，真的呢。整个地上都是花瓣。那隔壁那个又不一样。哦。